Hello， 姐妹们，这里是今天的 Vlog， 好久不见了哈，最近比较忙，然后呢，咱们一直没有更新。那我们今天的 Vlog 呢是公司年会，那今年呢一年，我们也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所以说呢，就是叫上我们公司的小伙伴，今天呢咱们出去露营，我们还要带我们家果冻去。因为果冻也是咱们的一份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出发了哈！一出门又是大堵车。所有的同事员工都到了。Hello， 久等。兔兔穿搭日记携全体员工在这里祝所有的粉丝宝宝们新年快乐，暴富暴美爆单，耶！咱们现在的话呢，就拍完合照了，接下来就是我跟咱们兔总的这个年会演讲。真美，宝贝，今天，对，大家坐好。咱们设计的这个 KT 板，哇，这环境。今天来的人不仅仅是我们大家族的一份子，有我们的家人，有我们的朋友。然后呢，这一次让你们每一个人都换上红色的衣服，那也寓意着我们公司呢，接下来一年肯定是红红火火。在座的各位都是我们兔兔穿搭日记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我希望我们公司不出10年、20年、30年，好像一个大家庭一样，让大家永远的在一起，我们为了美好人生奋斗吧。那么我们现在已经晚上了，姐妹们，咱们现在就开始我们的全羊宴了。师傅你好，给咱们同事们准备了烤全羊，这羊有多少斤呢？20多斤。香到，一整只。哇哦，好大一只烤全羊，家人们。那我们就开动了，兄弟姐妹们。太香了！这是秘制烤翅吧？我们还准备了这个烧烤，辛苦了师傅。好不好吃，家人们？好吃！好吃你就多吃点。你在打广告，你这是。新的一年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暴富暴美爆单，耶！就谁猜中了，谁都有奖金。那些很冒险的梦，猜呀！再换50了，帮你唱。别人先的。还怪害羞的兄弟们。叶总有点害羞啊，叶总。这是我们的年会帐篷。今晚最后一个活动，然后我们公司呢给大家买了烟花，还是大烟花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是放烟花了，专门找一个可以那个放烟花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在湖边，小心点啊，没有围栏的这边。然后我们准备在桥上放。手机都准备好没有，家人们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OK， 来，准备好了。3、2、1，点火！哇！
耶！新年快乐！可以好这个。怎么了？那咱们现在就给大家放这个仙女棒了哈，让大家提前感受一下这个过年的氛围，对吧？小心啊，小心啊，小心！不要扬起来，不要扬起来。祝大家新的一年红红火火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新的一年里，大家身体健康，暴富暴美暴单，祝大家步步高升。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大家新的一年顺顺利利，越来越好。祝大家心想事成，开开心心。祝大家新的一年都发大财。新的一年顺风顺水，万事顺利，业绩长虹。祝大家越来越酷，祝大家团结一致，一件事一直做，一直做一件事，把我们兔兔上的日记发扬光大。愿我们每一位家人都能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祝大家好运连连，